教育部长马治理誓言犯众怒，成为箭靶。不过今天就两所大学校长发言力挺他。水城威尼斯从今年二月起开始向游客征收入城费后，现在又立几条新条规。安心偷吃事件才刚平息，这次又爆出有女艺人搭上人夫，而且这一次不只是小三，而是小四。更多国内外新闻，一起留守今晚5月19号的百格大事记。晚上好，我是李宁。针对教育部早前发出通令，要求还没参加任何能力测试的教师必须在12月以前自费报考 MET 测试，以鉴定他们的英文水平。对此，全国教师专业职工会今天就促请教育部收回成命，并且希望教育部不要将学生英文水平低落归咎于英文教师的专业能力。教专主席阿米努丁认为，强制让非主修英文的英文教师参加 MET 只不过是转移焦点，而忽略了问题的核心，那就是缺乏师资，学生没有良好的学习环境，或者缺乏学习动力。阿米努丁认为，教育部在发出这项指示前，就应该先聆听基层的声音，以免引发各式各样的偏差，甚至令英文教师的专业能力受到质疑。教育部长马治理日前失言犯众怒，不过在这路上他并不是孤独的，事关就两所本地大学的校长发言力挺他。伯利士马来西亚大学校长巴德里沙就是其中一位，他认为公正并不意味着权益平等，而是应该将某方的权益放在适合的位置上。他认为马治理的解释很清晰明确，并不存在任何种族主义，因此希望大家不要政治化课题，进而挑起情绪。另一位理科大学校长艾斯玛则认为，校长的言论应该被赞赏。他认为教育和就业机会息息相关，这是社会上的事实。不过，为了维护种族间的和谐，各领域一直以来受压，不敢公布相关的研究。艾斯玛也认为，新马来西亚需要强调多元种族的团结，不同之处需要被尊重并善用，以便可以一起分享经济蛋糕。今早7:30左右，一辆挤满15人的休旅车在高速公路失控撞上桥栏，其中4人被抛出车外，3人当场丧命。这起车祸发生在南北大道南下 Bukit Merah 190公里处路段，包括司机、车上的14名男子以及一名女子都是缅甸籍。根据警方的说法，这起意外与私运非法偷渡客集团有关，接下来将积极追查失踪司机的下落。警方将援引1987年陆路交通法令第41(1)条文彻查此案。著名旅游胜地威尼斯今年2月起向游客征收入城费后，现在在立几条新条规，包括严禁妓女公开在街上或运河上招客，违例者可被罚款最高500欧元。此外，游客夜间在酒吧外喝酒、跳运河畅游、不穿上衣或者只穿比基尼逛街都会被罚款。威尼斯市长布鲁卡诺警告，游客必须自重，不然会被逐出威尼斯。安心偷吃事件才刚平息，娱乐圈又爆丑闻。香港苹果日报报道，38岁的姚子玲与一名有妇之夫秘密拍拖8个月，当中疑似涉及四角恋的复杂关系，还被曝光闯照。据知，男方有个结婚8年的妻子蔡婉珊，是一位混血模特儿，属于林盛品公司旗下一人。爆料者宣称，蔡婉珊与姚子玲是好友关系，而男方除了太太，还有另一名圈外二奶。事件曝光后，姚子玲目前还没回应。今晚的新闻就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祝您周末愉快。本期百格大事记是由 UCSI 大学荣誉呈现，更多详情可以浏览 App Store UCSI University.edu.my/enquire。